360帕，360帕能带多少米？咱们算一下，360帕带多少米？1米的话，现在算下来的话是 1.8 帕，局部盐城阻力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1.5吧，1.8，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么3600帕呢，你算下来就是等于360除以一个1.8吧，咱就算上啊，200米对吧？但是呢，根据那个有一个叫简明什么设计，上面有一个设计手册，上面有一个估算值，那个估算值呢是如果要是全是直管的，是你至少得乘以一个2，然后如果要是很复杂的话，大概是2到5之间的一个系数是考虑这个盐城阻力的。那么你这个等于是1嘛，除以咱们就算是除以一个全是直管的话，你要除以一个3吧，咱们不用多算了，咱算个3，只剩下60多米了。你要是再除一个，这是最不利的吧，大概60多米。你要是除一个叫360帕，比如说你除以一个 1.5 乘以一个，再除一个，等会儿啊，360除以一个 1.5 除以一个3，80米。事实呢，大概就是你这一个系统大概就能带多少呢？80到100米，因为这个毕竟还是有一定的余量的，大约就是100米，80到100米之间。所以算下来就是一个空调箱大概能带多少？正常能带多少？80到100米。一般嘛，我也就是80，也就按照这个来算，80到100米。这个呢是账面上的游戏哈，这个是因为算的是，一般来说就是80米左右。太多了有个什么问题呢？再到100米也可以的，我们以前做过的。再到100米，空调送过去以后，前面风大，后面风小。回风的时候，它有的回风，它又做了一个回风。回风，比如说这个，它是这样做的哈。空调箱在这儿，这是100米啊，在这儿一个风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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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回风在这儿，这是它的回风。送是没问题，都能送到。这地方我调一调，反正这儿风大，这儿风小，我好歹我都能送到，没有问题。回风的时候，这儿的风能回得来，这儿的风根本就回不来，就是这个问题。你所以要考虑，就是说，到100米的时候，你就要考虑这个回风的问题了。你回的时候，你可以这样，如果是这样的，正好这个回风在这儿，那么这个距离呢，实际上你这个100米呢，实际上就是这边加这边是100米，对吧？那么这个地方呢，实际上可能下来就是50米了，这个回风呢就可以做。你要是一根冲过去到这儿原点是100米，你在这儿做个回风，这个就这儿的风就是原地的，就根本回不来，效果会这个地方会很热，至少是空气不好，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能做，但是要想清楚。一般来说，你这个回风口到你的送风口之间的距离，一般也就是个50-60米。我个人觉得就是个50-60米比较妥当。太长了，这个地方的风根本就回不来。你看我这个，我做的这个大概的长度的问题，咱们可以看一下。那个 CHM 单位是怎么回事啊？我查了一下，它不等同于每立方米每小时啊。这个呢，你最好还是写清楚还是每立方米每小时。但是我这个呢，为什么会写这个呢？是有一个原因的。你看，哦，写错了，刚才对不起啊，我写错了 ，CMH 应该是 CMH， 它在这个开地空调的样本上，它就这么写。
风量 CMH， 刚才我一着急写错了。节能出2012版了吗？对，出了，节能出了。它这个风量呢 ，CMH， 这个不是很标准。你如果能写这个立方米每小时，你最好是写这个东西，有点像是老油条的写法，就是你立方米每小时，你就这么写上就好了。这个你写这个 CMH， 这个这个就不是太正规吧？我觉得是这样的，你也可以按照你说的这个来。然后看一下我这个风管的长度的设置。就找了一个很长的63，这个是63。咱们再看一个，这个长。我刚才那个63实际上就光是考虑了回风，没有光考虑了空调的送风，我没有量那个机房里面和那个回风管的那个长度，肯定将近就是70米的样子。我这个你看我都量一下吧，大概就是这样的。这个大概就80-90米的样子吧，85米，看见吧？大概就是这个情况。因为这个项目做完以后，事实上证明，你看这个就可能会长一点。事实证明，这些里面的风管都有风，末端都有风，说明这个长度至少是可以的，这是事实证明过的。76，大体上，这个也是划分系统的一个重要的参考之一吧。每一个的长度大体上是这样，你有一个大概的估计。看这个我就不用量一下了，因为考虑到回风，大概得到这边有一个回风嘛，这边有一个回风，然后我考虑到大概就是这个距离吧，64，差不多就是这样的。我刚算的是那是最大值了，现在大家反正尽量能做的小一点，做的小一点。我现在讲的呢是空调的情况下，如果要是单纯的，就是咱说通风的时候的风机的时候就不一样了，风机的那个 W 的那个值就不一样 ，W 的值是这个0.32，这个值要算下来是多少呢？也按照刚才那个公式啊 ，P 等于0.32，然后 P 等于0.32乘以3600，再乘以一个0.6到0.55。因为这个风机一般做这种小风机吧，一般风机不会太大了，就是0.6到0.55，最后算下来的这个值是690帕到630帕，也就是说你大概这个风机能做到多少帕呢？690帕，就比较到限度了吧？你要小心了，反正你算的时候，你就要小心了。你算的时候就要注意，不要超了。他们审图的人也一般也都是这样看一下。
看到这个情况下，你超了700帕了，可能他就会怀疑，就跟那个水泵一样，水泵你选35米，你要是说一般的冷冻泵，你选35米，他就一般也懒得跟你喝，你选36米，他就给你算一算，看看过了没有，因为这都是经验，有些限度的事情。另外呢，我们就讲一下就是这个风管的这个尺寸的问题啊，风管的设定这个尺寸，我呢还是一个风管一个风管的来看，看上几个标准的这个风管，看看我的这个尺寸，这个是一个是多少2万风量的哈 ，CMH， 我刚才写错了 ，C 应该我写的是 CHM 哈 ，CMH 应该是。这个是一个2万风量，我的风管呢是取的1.6米乘400。8.68米，这个就超了8米了。所以呢，当时我说的就是这个地方的风，这个地方的风口风速就超级大，不容易调，这就是问题。如果没有这个风口，那一切 OK。那么而且这个的我压力取了多少？我取了机外余压400帕，这个机外我就标的是机外的余压嘛，400帕。然后冷量是156个千瓦，156个千瓦，我选的是6排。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人最密集的地方，根据那个他计算得来吧，这个地方人员是最密集的地方，所以我就选了这个。一定要标的时候要写清楚，但你标这个图的时候，最好是把它你有的这些信息你都把它标进去。标的时候你觉得很累，标完以后你就觉得以后再算的时候你就觉得会轻松一些。然后这是干管，主干管是2万风量是这样的话，我是8米多。这个按照规范呢是多少呢？规范里面的要求，暖通的那个规范第66页啊，有一个要求，大家看一下，暖通的规范66页，你翻一下吧，翻一下。咱们主要还是要翻规范。看是多少？66。66页。风管内的这个空气流速就是这个6.4的这个条件，风管内的空气流速，这个干管8米，然后5米到6.5米，这个是为什么要翻规范？因为我说的半天的时候，其实听着很爽，就这一个数，它实际上后面东西多了。表列的值的分子为推荐流速，分母为最大流速，它就推荐你是这个，最大流速是这个。然后对有销声要求的风管系统，风管内的流速应该本规范10点1.5的规定，就10点1.5的规定。10点1.5是什么呢？看一下。一般我们的允许噪声的话，65到85，或者是一个是50到65。一般来说的话，50到65就可以了。你要是宾馆呀或者是什么的话，你就要小心了。4米到7米就是35到50，到50就很安静了。一般来说的话，就50到65，咱们就已经很经济了。在这个超市里的话呢，65到85都没有问题，因为超市里那个声音，你进去不觉得它吵，但是实际上你说话的什么呢？这个声音的话盖不过它那个背景音乐，它那里面实际上是声音是很嘈杂的。
风机的声音啊什么的，低频噪声的话，对人来说影响不大。你选到可以选到8米到10米之间的这个风速，没问题，没问题。另外呢，就是说要注意的就是超市的话，一般消声的话，出口有消声定压箱也就可以了。要是说一般的民用建筑的话，一定要注意消声，不注意消声的时候，声音会很小，一定要注意消声。然后呢，就是再看一下，就是这个里面有一些阀门的这个设置，就是刚才说的是这个多叶对开调节阀，以前也有人用那小的用叠阀也可以。另外呢，就是说这个阀，这个阀一定要注意，就是什么情况下要做呢？在高规的那个第41页的下面吧，有这个要求。下列情况之一的通风空调系统的风管应设防火阀。一个呢是管道穿越防火分区的地方一定要有，这个就是管道穿越防火分区的地方。然后呢就是穿越这个地方，穿越通风空调机房或重要的或火灾危险性大的房间隔墙和楼板的地方，这个地方一定要做。垂直风管和每层水平风管交接的这个水平管段上，因为咱这个上面没有啊，就是说每一个这个管的这个支管上，这是那个水平的，这是空调的主管，这是那个支管，这个地方要做，这个地方是要做。然后就是穿越变形缝的两侧，这个变形缝，这个风管穿越以后，这个两侧要做。但是这个两侧做也看是怎么说。如果这个变形缝只有一堵墙，这边没墙，这边有墙，那么你做一边就可以了，不用非得两边做，没有必要。当然也有倒霉的时候，遇到了他非要让你两边做的事，那你就乖乖的改过来好了。一般情况下做一边。防火阀的这个动作温度呢，一般都是70度，这个阀案一般都是70度。另外呢，就看一下这个表示方法。这个呢，表示是常开，因为一般的你风管的这个通风的话，它都是常开。还有一种呢叫长闭，我一般就是这么表示，这就是长闭，然后标一个温度70度，或者是280度，这就是长闭。然后呢，在图例中呢，图例中一定要写清楚，在图例中一定要写清楚，这样的话就不用你每一个去搞，也比较方便一些。另外呢，就是说这个空调啊，如果注意的一点呢，就是说这个风管的走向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走向啊，大家反正记住几条吧。第一个，首先呢，先根据你的这个空调区域的面积来划分这个空调的每一台机器带的这个面积。一般来说呢，就是根据你的防火分区的这个划分来算出面积，最后你看能带多少。一般我建议呢，就是带1000平米多一点或者少一点，1000平米左右，然后风量呢大概就是3万左右，比较好布，当然也可以大一些。第二呢，就是要注意就是吊顶的高度和其他的管道的这个管线综合，就是说别的地方的管道你一定事先要看清楚这儿有没有管道，还有包括你自己的这个排烟的这个管道，一定要事先想清楚，把它最好能套在上面，我这以前都套过。另外呢，就是考虑一下梁的图，梁的图呢我也套过
但是现在我今天就不套了啊，因为以前讲那个排烟的时候我套过了，我今天就不再往上套，因为这些东西后来我都去掉了，这成品图我就把它都去掉了，不然太大，打开太费劲了。这些地方呢考虑清楚以后，就是考虑管道的走向，一定要都一个一个都画好，所有都画好，想清楚再详细的画。然后就是风管的风口的那个选择，一般来说，你就一个风口大概就是1000风量，你的风口的这个，除非甲方有要求，一般你就都按照一个尺寸来就可以，你也不用考虑说这个什么，实际它是多了500风量，那个少了500风量，统一的，我一般来说取一个300的口的300，哎，就大小啊、美观啊各方面都还可以。太小嘛显得小气，太大嘛跟风管你安不上。然后呢就是风管的规格尽量简化，风管呢你不要去一个一段一段去算，一段一段算的话你太累了，大概的按照风口的数量，比如说这一段我一算，这是1、2、3、4、5、6个风口，那么七个风口就是多少风量？7000风量。7000风量怎么算？那就是说我这个就是7000。然后这个地方就是800，这个地方假如说250算一下看行不行？9米，但是实际上呢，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是分开的，实际上这2个顶是顶一个，这是比如说分开了，实际上是6000风量吧，6000风量，大概就是这个样子，8米的样子。但是而且这个呢，你实际上是有余量的，包括这些水坝什么的，它的风量实际上没有那么大。就是说你大概就是这样一估算，然后你来一个数，然后这个地方你把它加上，再算一个数也就可以了，不要去详细的一点点算，算出来没有任何意义。然后这个尺寸也是500乘250，500乘250，我带俩也是这么多，我带仨也是这么多，这个500乘250，带一个也是这么多，就是这样。对吧？一个一个都是这样，不用去，我这除非到了最后的小支管上，是500乘200，剩下的都是这样。你看500乘250，都是这样的，不用细算的太细。然后这就是风管的这个布置啊，就是这样布置。另外一个还要下面一个人要注意的就是什么呢？就是气流组织。气流组织，这个是一个要注意的地方。气流组织的话，主要是讲什么呢？一个是送风，一个是回风，一个是排风，这3个的这个关系。我拿一个系统来看，我先把这个吊顶的把它关掉。看这个，我这个的送风送到这儿了，这个送风送到这儿了，对吧？回风呢，我就从这儿就在这儿。这个地方呢，这是一个走廊，这是一块走廊。走廊的话呢，我这个风到最远的地方的距离呢30多米。这边呢很长，但是我们确实是没法再做这个送风了，怎么办？看见没有？这个地方是排油烟的这个管，这个地方是排油烟的管，它这儿就是大量的排风，它这儿的空调送过来以后，包括这样的空调送过来以后，这一部分的回风，其实往这边回的是小部分，大部分呢就是有一部分吧，实际上是从这儿就排掉了，这儿就排掉了。它这个气流的组织是这样的，从这边送过来，从这边送过来，然后它空气会沿着这个方向往这边推，往这边推。
然后这边出，都是这样，然后就往这边出，往这边出。这样的话呢，这个地方是空气散发，这边就是这一片啊，这一片都是生鲜区啊，就是什么菜呀、还有什么鱼肉，还有这些东西都是有味儿的东西，还有什么做面点的、卖包子的，反正都是在这一块上。这样的话呢，你的空气就会由这边往这边走，这样的话就不会说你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超市这个地方能受到闻这个什么鱼味、肉味、包子味啊，还有油炸的东西的这个味道。其实如果要是你这个气流组织不好的话，这个味道实际上是相当重的。然后呢，光考虑这个还有也不行，还有一个就是空气的气流平衡的问题，空气的这个气流的这个平衡问题。这个空气的这个平衡呢，就是有送风有排风。在过渡季节，这种空调箱啊，它要有一个考虑一个大面积的这个新风，就是基本上全新风，实际上也不是完全的全新风，是有一个实际上是70%-80%的新风吧送进来。那么这个新风送进来以后，你有排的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呢就做了一个排风机。这个地方呢，这就有一个排风机，然后还有这个地方，还有这些地方，看这儿，这些地方都是有排风的地方。这个地方一定要有还有这个地方有排风，要有一个气流的这个平衡问题。这个气流平衡呢，这个气流的这个平衡呢，我们现在就要考虑一下。一般按规范应该是怎么着呢？新风，那个新风的那个送风量和排风量应该有一个什么呢？就是排风量应该是排风量大的时候，送风量应该是排风量的80%，实际上呢，一般是70%到80%之间都可以。但是呢，这个是不现实的，做成这样呢，在这个超市里是不现实的，因为新风量是很大很大的。它这个新风量呢是作为过渡季节，尤其是到了这种11月左右啊，10月11月的时候，天气比较凉的时候，它是当做空调。室内呢实际上是很热的，它1平米光这个人的这个负荷下来的话，在密集的地方人的负荷就是80瓦，加上灯的这个照度的话20瓦，再加上其他的什么散湿设备的散热散湿下来的话，实际上1平米就100瓦左右的这个空调的热负荷，就在这个季节里面恒定的这个热负荷就100瓦。你虽然没有室外的这个室外实际上已经是很凉快了，但是你室内的负荷动不动就100瓦。你这个负荷从哪来？就是从那个新风把它从室外的空气抽进来以后冷却这个东西，让人觉得虽然有点热，但是能接受。所以应该是新风量大于排风量，因为排风量太大你也做不到。排风量一般新风量送进来的话都是10几万的，10万多的新风量，你排风量做到10好几万的话，这个不太现实。所以就是靠自然的排风加机械排风，然后能达到送风量的60%、70%啊，60到80%，这就很可以。一般80是达不到的。看一下啊，它有一个人说是水力计算器上的那个单位是立方米每秒，这个是立方米，有立方米每秒，有立方米每小时。我现在是，它这个地方是有错误的，这个单位你看这儿，这个是对的，风量单位是这儿，这个地方立方米每秒是错的，不用看它，这个是软件嘛，没花钱嘛，就是这个问题。
然后我再继续讲这个问题啊，继续讲这个风量平衡的问题。我们先看一下3楼的这个，看一下3楼这个风量的这个平衡状态啊。这个送风是3万，看啊，这个送风是3万，咱们算一下，3万加上这边有一个13000，这种小的就不考虑，它这种小的实际上到了过渡季节也不能考虑它全新风，没人去做全新风，因为它在吊顶里面，你根本也不好调节这个全新风。这个就是它负担的一般都是一些仓库啊什么的，这个都不用考虑在内了，它就是一个定新风的。这种的话，我们一会儿直接打一个系数就好了，这种打一个系数，加上这个2万，加上5万2台，一共是5万。这就已经是10万风量了，10万风量，然后再加上这些其他的打个系数的，这种的话一般就是按照每人的新风量来了，按照每人新风量来的话，这些地方的新风量的话都不大，因为仓库啊什么的新风量都是很小的，我们不详细算了，再打一个系数啊，就是说是15000。这就是总的这个总共就是115000的这个送风量，就大概就是115000。其实呢，因为这个新风呢，空调机的新风也不一定能做到100%的新风，它还是会受回风影响的。至少你风阀也不可能全关到到底，实际上就是将近10万的风量这样，咱们就按10万风量来考虑。然后你再看一下排风，排风可是实际上是全都在里面排的，这个是一点没糟蹋的。这个是2万，这个呢是2万，这就是4万。4万的话，这个地方是1万，这就是5万。5万加上这个9800，实际上就是6万。6万的话，加上这边的厕所的这个排风，加上这个厕所的这个仓库的排风和这个厕所的排风，刚才多少了？6万了哈，是吧？这个将近就是66000吧，66000。啊，66000，加上税加过了哈，加上66000，我看看还有没有。66000没有了，所以的话，其实总的新风量就是10万，然后排风量大概就是66000。我呢就是说等于是选的时候大概就是这个情况。实际上这个66000呢，你比如说这个风机，我选了463帕，463帕的话，实际上用不了，肯定用不了。这个2万实际上就会还能往上一点，实际上就是将近就是反正7万的样子，大概算下来就是个70%吧，就这个账面上就大概就是个70%，因为我实在是做不大，再做大的话，这个风机就太大了，掉在里面噪音啊各方面都有点大。下面一层也是，下面一层的话我就不详细的再算了，大概就是10几万的风量，这边多，这个大概十几万的风量，然后这个呢是一个排油烟上去4万的风量，然后还有就是这个鱼区的这个排风
9000多。还有就是这边的这个厕所的这个办公区的这个排风，还有就是这些我看啊，其他的这个一些排风吧，这个我算过的，大概下来也就是60多的样子。大家就反正这个概念吧，就是一般来说排风的话，在60，如果有条件的话，你能做到80最好，60到80之间吧。一层的话我没有做，一层的话没有做，为什么？因为一层的这个地方是后场在这个地方，然后门这儿有门，大门在这个地方，然后相对来说它这个1楼的这个风量呢比较分散，都在一个小商铺的里面，然后大门比较多，这样的话呢，它的这个正压呢不容易积聚，我就没有再做这个排风，都全是靠自然的排风能够出去，事实证明也可以。但是呢，有一个点要注意，就是这个回风啊，这个大的商铺的这个回风，事实证明这个机房要的很不好，这个机房要的特别的不好。我们现场看的时候，它这儿给加了个门，现场看的时候这儿给加了个门，因为他自己租下来这一片以后做了一个商场，他这儿给加了个门，这儿里面给做了个办公室出来。这个地方呢，你就以后做的时候就能够一定要想清楚了，就是你一看这种东西，明显的这就是以后人家可能会做办公室的，你就要注意这个口能不能想办法别人或者设在别处，或者采取什么措施把它躲开一点。现在的办法没办法，就是在墙上，后来在砌的过程里我发现他要做办公室，砌了墙，要求他这个地方的门做成百叶门，这样呢做成一个大的百叶，墙上做百叶，就是作为一个补救了，这个地方做了补救。哎呦，好了，讲到这儿了，咱们有什么问题了提出来。防火分区是建筑专业提的。防火分区是这样的，你在看图的时候，它会专门有一个小图出来，这个小图上会标明，比如说啊，这儿有一张小图出来，它会把这张图缩小，然后上面用很粗的线画清楚，这个是防火分区，这个防火分区。这个呢，你一定事先要看清楚，而且要仔细看。看完以后，如果它以后有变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因为往往有时候画的过程中它会变，它会调，微调。说好听叫微调，有的时候可能调的很厉害啊，那就有点惨了。微调的时候你一定注意，你可能你的风管正好在这个边上，就在这儿，正好在这儿，它原来在这儿的，它现在等儿放出一块来，你这个正好就把你卡在里面，你一定要小心，就是说要留有一定的余量吧，或者是有些想法你要重新注意点。这个呢，另外一个呢，就是你从图上也能看出来，它这个图上，你比如说我这个图上看啊，看到没有？土建原有防火卷帘，它这个地方防火卷帘咔隔开了，这个隔开了，隔到这儿以后，你看这儿有一个门，这个门是疏散门，实际上这个还是防火卷帘，这都是防火卷帘，你就要小心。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地方，看见没有？有墙的地方，它有楼梯的地方，都有可能是防火分区独立的。你看这地方有防火卷帘，看到吧？然后这儿有个门，这个是原有防火卷帘，这是新增防火卷帘。新增的原来它是用红色的画的，但是我就因为为了我的方便，我把它引成黑色的，你就能看出来，这都是防火卷帘。然后这第3层也是这个问题，
它是这样分开的，你看都有墙分开，然后这个地方窗户分区，你一定要跟它那个建筑图去对照一下，才能看出来。包括这个地方，你看，啊，这到底哪里是，对吧？还有这个地方，它是这样，而且这个地方门上呢它会写清楚这个门是什么门。看到没有？FM 甲1821，防火门甲级，1.8米乘2.1米，1.8米是宽，2.1米是高，它所有的地方都会写清楚，啊，它都会有。这个门 FMF 这个也是甲级的，这都会给你写清楚，一定注意。第几层？嗯，可以是可以，你想是什么？可以，但是一般来说的话，你画了他们也不做，因为这个跟施工单位的这个有关系。你现场做的时候，我现在画的是圆的，现场做的时候，这个都是方的，都是方的，包括这些三通，这些三通，包括这些三通，我这画的都是这样斜接的吧，它都是直的，没有这个斜的，都是这样直接就上去的，都是这样的。你绝对不能相信施工单位的这个觉悟，你要做好他给你这么干的准备。你一旦干成这样的话是没法改的，施工最后是没法改的啊！你会相信他会倒霉的啊！这个地方会的，就是做成直的，就是这样的。这个反正我就说这个东西你一定要考虑到它的，你不要高估它会给你往好的做啊。然后就是空调风管的材质，就是要讲一下这个材质的问题。材质呢，实际上如果空调的风管应该是用什么？用可燃的，还是难燃的，还是不燃的？应该是用不燃的。那什么情况下可以用难燃的呢？体育场馆、大空间的有一些特定的一些大空间的一些东西可以用的，在采暖通风的规范上有，可以用难燃的。看一下啊。因为这个是突然提起来的，反正不停的想。看啊，在哪？翻一下吧。我会慢点，就像有人说这个
切换的图纸切换的太快，看不清楚，一会儿我慢点切换。然后就是房烟分区呢，房烟分区就是这样的，房烟分区是上海的是2000，国家的是500，一个房烟分区。上海规范是2000，国家规范是500，上海就按上海，其他地方就按国家。看看啊，通风的一般规定风管设计65页，应该在这儿吧。讲完这个就休息，然后下午再讲。看看啊，60。这样，不在蔓延根据建筑防火规范的规定啊，体育馆、展览馆、候机楼等大空间建筑、办公楼、甲乙丙丁厂房的通风空调业系统，设置了这个排烟防火阀是可采用燃烧毒性小且烟密度小于25的燃燃材料，剩下的都是应该采用的是什么不燃材料。对，你看体育馆、展览馆、候机楼、大空间啊、办公楼和这个甲乙丙丁和丙丁物类厂房内的通风是空调系统可以用的是，当风管按防火分区设置，并且设置了防火阀时，就是说你这个就不能穿越防火分区，这个意思就是可以采用毒性小的燃燃的这个材料。对呀、不是这个防火阀就是设在这个机房出口啊，穿越这种重要房间呐、什么的，它都要有这种东西。那就现在涉及到一个问题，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布袋风管的问题。布袋风管的话，我再重复强调一遍，就是布袋风管也按此办理。你在写的时候，你一定要写清楚，是超市的话应该用什么材料的布袋风管？布袋风管。现在超市用布袋风管的很多，一定要用难燃的，用不燃的布袋风管，是有的。另外就是布袋风管，我再说一下，布袋风管的颜色能做成什么颜色？还有什么？就答案是各种颜色，包括迷彩都可以做。它可以做成，你只要写清楚，可以做成各种颜色，包括迷彩色都可以做。这个东西你就再结合吊顶再结合装修的时候，他们装饰的会问，就是说我这个要用什么颜色？你要记住，就是它可以做成各种颜色，没问题。好了，那么我今天上午看看有没有就是一个房间达到多少风量需要做排风？一个房间达到多少风量需要做排风？它这是什么意思？它可能还不是。讲讲分区划分，然后讲讲房烟分区的划分。我看啊，分1298和1312，我看这个1298，房烟分区的划分，
把这两个问题解决吧，解决了以后咱们就因为规定是12点嘛。一个房间达到多少风量需要做排风？一般来说，房檐分区是咱们专业划分，那你画的时候嘛，你就以这个线来画嘛，500和国家的500和上海的2000嘛，你就按照这个来画了。国家的500的话，你就算下来，要是带2个房檐分区的风量，那就是你算一下是多少嘛，500乘以120嘛，对吧？带一个就是60，带2个就是120。就是国家规定是一个房檐分区的面积不得超过500平方，且风量是按照如果是只有一个房檐分区，那么你只负担一个房檐分区，那就是500乘以60，就是3万风量。然后选风机的时候再乘一个 1.15 的系数，就是34500。如果要是它同时负担2个分区，那么你就按照500乘以一个120，应该是6万风量。那么你不超过500，当然你如果是超市的话，你做到500的话，你基本上就很难做这个风管，太大了。一般我们都做到300、200到300左右比较合适。我的画的人文的房檐分区跟上次我讲过，一会儿我在讲上次作业的时候，我也会详细的讲这个事情。好了，就是这样。至于你说什么时候要做排风，那么从道理上讲嘛，没有一个硬性的规定，什么情况下就要做，应该没有吧？没有硬性规定。一般来说的话，小面积的你就不要做排风了。我个人理解是超过500以上的，风量大一些的，超过1万以上吧，我觉得可以考虑做排风。还有就是你这个就是封闭的空间你可以做一些。一般换气次数大于2次以上的，你可以考虑做排风。我个人的想法就是这些综合考虑。2次以内的有窗户的你就不要做，没有窗户的你适当的500平米以上你也可以考虑做。500平米，我个人觉得是500平米。这个主要原因就是一般有窗户的情况下，你不用排风，它1小时也换气2次，就可以做到换气2次。所以呢，你如果风量很小的话，你就没必要做；风量大的时候，你要考虑做，就是这样的。好了，上午的课就讲到这儿，下午接着讲。哎呦，我觉得好像也够气了。这个东西蛮热的，关注吧。
有的说，我觉得可以适当的买点什么好玩的东西啊什么的，可以。俄罗斯套娃，对，很贵啊，1000多，还有那些什么彩蛋啊，其实都还装饰那个，还有那个还有个什么东西，蓝色的石头，我觉得俄罗斯那边的反正够惨，我是要选，我宁肯选柬埔寨。我们是因为柬埔寨没什么玩的时候，大家都觉得好。柬埔寨去了以后，实际上就是这大小吴哥窟，然后呢，就是你一般不去金边的话，他们就是暹粒，那个叫暹粒那个地方，然后大小吴哥窟都在那儿嘛，然后还有中间的一些小的那个庙，各种各样的神庙，它都一个一个的，还有什么女王宫，然后就是还有一个什么河，那个河带着你船进去转一圈，然后就是什么自由市场，然后那儿呢有些东西也可以买，它有些女王宫附近有一些摊子上卖东西都不贵，还有那个木雕那个大象，一个大象，折成人民币大概讲好了大概就是70-80块钱，这么大，然后他就是卖那种大象那种东西很多很多的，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那种反正挺奇怪的那种当地的特点的那种艺术品，都相对来说很便宜，相对便宜。然后还有就是石雕的一些东西，我买的那个这么大那个大象，石头雕的大象，很沉的。那个多少钱来着？也是大概也是个60-70块钱，就是这样的价钱。然后还有那个他们那个警察在那个吴哥窟里面卖那个警徽，就导游说只要愿意买就买，反正也能带出去，也没人管。他们一年发好多，然后他就没事拿出来卖。然后说吃的东西不要随便在地上，他们卖那个拿芭蕉叶子烤，那个香蕉裹好了烤的，说这些东西最好不要吃啊，吃的万一闹了肚子的话够潮的。他们那边看病的话都是这个都是私人，都是那个看病跟美国看病的价钱差不多，基本去一次住一天就几千美金下来了，1000美金至少是。所以你一旦要是去看病够潮的，反正是大家不要惹事。